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燕麦营养丰富，常吃对身体有很多的好处。燕麦别总煮稀饭吃了，今天为大家分享一个燕麦好吃又营养的新做法，很多人都没有吃过哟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这碗中准备100克燕麦，倒入适量的长江水，先把燕麦淘洗一遍，把燕麦表面的灰尘和杂质清洗干净，然后再把水倒掉。洗干净，第二次倒入40度的温水，水的量没过燕麦，放在这里浸泡10分钟。然后大碗中准备4克酵母粉，2克白砂糖，促进酵母发酵，倒入30度的温水，把它搅至融化，激发出酵母的活性。温水的量大概200克，搅拌均匀之后，再放入一个常温鸡蛋清，再次把它搅拌均匀。放入一个蛋清，是我们做出来的美食。更加的好吃劲道，这时候我们的燕麦也泡好了，放进来，接着再陆陆续续的倒入500克普通面粉，边倒边搅，把它搅成面絮，把它搅成这样的大面絮之后，下手再把它揉成光滑的面团。这样和出来的面软硬适中，刚刚好。和好之后，上面再抹上一层食用油，这样在醒发的过程中面皮不干。往上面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把它放到温暖的地方醒发至2倍大。想要我们的面团醒发的更快，把它放到30度左右的温水锅里面，这样醒发的过程中不到半个小时就能开满盆。最后上面盖上盖子，保持温度。大家看一下，20分钟的时间，搁着盖子就看到我们的面开了满满的一大盆，非常的漂亮。把外面的一层保鲜膜去掉，再来看一下里面，组织非常的丰富，气味特别的好闻。里面开的全是蜂窝，案板上撒入一层面铺，把面团放到案板上。揉一揉，把里面的空气排干净。我们揉面的时候，像洗衣服一样，把它多搓揉几遍。这样揉出来的面团，蒸出来的馒头，好吃又劲道。揉了3-4遍之后，再把它搓成长条。再把它切成大小均匀的面剂子，再取出一个生坯，把它揉一揉，把它揉成一个光滑的圆形，然后再把它团一下，像这样一个馒头的形状就做好了。再放入少许的淀粉，把它放到上面滚上一圈，再整理一下。滚了一层淀粉之后，这样我们蒸出来的馒头表面光滑细腻。好了，像这样一个生坯就做好了。燕麦馒头全部整理好，把它放在蒸锅中。放的时候中间要留够足够的空间，以免在醒发的时候面皮会粘到一块儿。然后盖上盖子，放在这里2次醒发至 1.5 倍大。这时候我们的馒头生坯个个都变大了，用手摸上去轻飘飘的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盖上盖子开火，上气计时蒸上12分钟，再焖上3分钟，静等我们香喷喷的燕麦馒头出锅。又焖了3分钟，我们快速打开看一下，一面水蒸气滴到馒头上面，个个雪白，像水光肌一样。大家看一下，比面包还暄软。我们这样蒸的馒头看着就很有食欲。现在把它取出来，放在漏筐中，端上桌就可以和家人美美的享用了。大家看一下，馒头蒸的非常的雪白，蓬松又暄软。掰开我先来尝一下，哇，
燕麦的香味加上面粉的香味，真的是口味独特，好吃又劲道。喜欢吃馒头的赶紧收藏起来试试这种做法吧，让你吃一次就会爱上哟。里面有燕麦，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而且吃了非常容易消化，做法简单，好吃又营养。好了，今天为大家分享用燕麦蒸馒头，你学会了吗？如果大家感觉我做的不错，请点赞、收藏、转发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留言、转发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与支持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哦。